今年嘅9月12日系哥哥张国荣65岁冥寿，一大班粉丝同哥哥前经理人陈淑芬一大早就上山拜祭哥哥。陈太仲因为临近中秋节，特别准备咗各式月饼，等大家可以同哥哥一齐庆祝。Happy birthday, Leslie！ 祝你开开心心，同埋班老友记玩得开心啲。今日咧，其实喺香港咧系一个最豪熱的一日，但是都有很多歌迷上來這裡祝福哥哥啦。陳太透露有意在哥哥逝世20周年的2023年舉行一些特別的紀念活動，呼籲粉絲去觀望留言給意見。這天也有很多追隨了哥哥很多年的忠實榮迷帶埋鮮花和禮物探哥哥。哥哥生日快樂啊！咁今年好慶幸是沒有打風的，本來呢今年是今日兩個風的，今日多謝你啦，風再起時風繼續吹，生日快樂，希望你平平安安開開心心。我們私底下自己的 fans 都有籌組一些活動，譬如黑膠鑑賞會，今年有些90後的榮迷就在旺角那邊就有個茶坊這樣搞了，也有些小小的活動是紀念哥哥的生日的。雖然因為疫情令很多各地粉絲未能來香港，不過都有不少內地榮迷專程提早來香港接受隔離，只是為了探哥哥。這位來自浙江的小姐姐更是為了哥哥學廣東話，家人亦不反對她追哥哥這粒星。他們都是支持，因為覺得哥哥好像是一個很 positive 的榜樣，他們就同樣是喜歡哥哥的。哥哥生前最愛唐學德在凌晨12點发布同哥哥多年前的庆生照片，留言无人如你逗留我思潮上，生日快乐，以哥哥的名曲歌词遥寄思念。